卖场电扶梯咬断铜指，负怒告求偿200万。台湾出现咬指电扶梯，去晚然后我要赶快冲上去，赶快看到就冲上去，但是已经来不及，他已经手已经夹到。台中林先生五月带着妻子3岁及1岁半女儿到家乐福青海店购物，买完东西到地下一楼，他们找不到通往地下2楼停车场的电扶梯，于是准备搭电梯下楼。小女儿却挣脱他的手，跑到电扶梯出口处跌倒，右手小指卷入踏板缝隙间。林先生抱起女儿送到台中荣总急救，才发现右小指最前端一节粉碎性骨折，医生说无法接指，只好将第一节截断。他痛批卖场电扶梯没有防夹装置，事故发生时没有立即停止运转，求偿200万。7月15的时候，保险公司就是跟我们说，他们没有办法理赔，不能把责任推给。家乐福则指电扶梯符合国家规定，也设有警语。女童受伤主因在家长疏忽，并非电扶梯有问题，愿全额负担15000医药费，并在合理条件下和解。但家长求偿200万无法接受，既然家属已提告，只能静待司法途径解决。律师表示，除非证明业者未设警语，否则家长可能因照顾小孩疏失，吃上过失伤害罪。而女童夹断手指的位置位于电扶梯下楼的尽头，技术上无法装设假物保护装置。一个动作，一个声音出来，不要让其他的人因为这个误动过来的话，可能摔出去。经过募集100位爆料公民，每月独家爆料2则以上照片或影片，如采用当月就发20000元奖金。爆料拿奖一举数得，照片1000，影片2000元。每周点阅数最高，再送奖金50000元。全民监督社会，从爆料做起。爆料请打电话或用 APP 电邮等各种方式。